YouTube 的朋友们，大家好啊！欢迎来到这期节目。这一期呢，给大家带来一个全新的话题，我们来谈一下啊。如果您的预算有限啊，我们到底是留在一个好区买公寓啊，还是就是去一个差一点的区呢去买 house 啊？我相信呢，这是很多人所面临的一个比较挣扎、比较难的一个选择啊。举个例子，比如说你的预算只有大概100万出头啊，110万、120万，那你呢可以在 Epping 啊买一个三房的公寓，同时呢这个价钱呢也可以去像西北啊或者西南啊买一个很大的 house。 一个呢是解决个这个居住空间的问题，另一个呢是这个住在好区呢心里稍微舒服一些，所以很多人呢就一直决斗不改。所以呢今天呢我给大家分析一下，什么情况下呢你可以呢在你这个认为的所谓的好区呢去买公寓，什么情况下呢如果你要置换 house 呢，我反而会持有这个保留意见。因为我们考虑到是自住的需求，并不一定任何时候买 house 都是完全正确的。那我们先谈一下什么情况下我认为呢就是说你必须要买啊，去买 house， 而且呢是一个哪怕是差一点的区啊，比你现在居住差一点区的 house 你必须要买。我觉得三条原因啊。第一点呢就是你先问一件事情啊，就是你所在这个区啊它的公寓涨不涨。如果这个区的公寓呢不怎么涨啊，做不到比如说10年翻1倍的话，我劝你呢就是说在这个区呢做置换升级呢要谨慎啊。为什么呢？因为自住房呢是你投入最大的一笔资金啊，这笔资金呢其实不只是满足你自我的这个居住需求，还有一点呢就是这个自住房呢它还有对你来说还有其他的一个作用。比如说很多人养老退休的时候啊，比如说老的时候他会把自己的自住房卖掉，置换到一个比较小的房子里面，这个外国人叫 downsizing 啊，就是说这个降级居住环境，因为这个儿女都走了嘛。因为很多人当时买都是从大 house 换成公寓啊，或者是从这个大 house 换成小 house， 所以很多人卖掉他自己的自住房，经过十几年甚至20几年之后呢都能赚到一大笔钱，而且自住房呢还不需要交税。但是如果你买的是公寓的话啊，我们都知道公寓就是涨的区非常少啊，就那么几个区会涨。然后的话你如果买的是公寓，有一天你退休的时候啊，这个自住房呢并不会成为一个下金蛋的母鸡，你卖了之后呢你根本就赚不到什么钱，所以做不到就是能让你顺利的 downsizing 啊，就买一个更小的房子，然后呢还有一大笔钱可以退休。所以呢其实有的时候呢你越是缺钱，你越不能去说有的时候去买公寓啊，因为大部分的公寓其实都是坑啊。所以有的时候呢你如果是缺钱的话，你觉得就是你钱不够还想住一个好区的话，有的时候你还是得逼自己一把呢，去买一个就是说一个带地的 house， 500多平的 house。 因为我像我说的就是公寓能涨的区很少，而且大部分的公寓都不便宜，所以如果只是单纯满足居住需求呢，有一天呢这个房子呢就不能给你带来财富的效应啊。你卖的时候没有办法去，不只是退休啊，比如说你突然比如说财务状况比如说不好啊，你突然要卖，或者说你这个换工作啊，或者是儿女换学校啊，你突然要卖啊，这房子如果卖不上价啊，甚至说你卖完之后还要赔钱进去，那岂不是一件很闹心的一件事情嘛，对不对？所以说的话，你只是满足一时这种就是面子的需求啊，加上这个心理上的需求啊，你不能不去买一个差点区的 house 呢，其实给你带来经济上很大的一个损失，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你要注意啊，就是你所谓你住在这个好区啊，这个好区呢是不是处于在一个就是变质的状态当中。我举个例子啊，就是在1970年以前啊， Ashfield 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区啊，很多人认为 Ashfield 是个中上的区啊。现在呢 Ashfield 的房价也不便宜，但是没有几个华，至少华人没有认为 Ashfield 是很高大上的区啊，甚至有的人认为 Ashfield 这个区很 low 啊，感觉都是旧房子破房子。那为什么 Ashfield 会从1970年以前一个很高大上的区变成一个就是人们心目中不是那么好的区呢？就是因为当时这个Ashfield 的 Council 啊规划很多的公寓啊，所以大量造出的公寓呢等于说降低了这个区域的门槛啊，很多原本买不起这个区域的房子人，就是 house 的人呢，通过公寓呢也能进入到这个区。然后呢很多人买公寓呢又是为了出租啊，所以呢等于说把租客很多的就是说白了就是更没有钱的人只能租房子人带到这个区域，等于说降低了这个区域的人口素质啊。我们在过去来看的话，就是有些区域现在变得是越来越差啊，比如说像红布什啊，像波物啊，
甚至 Hurstville 这是最典型的例子，因为造了很多的公寓后，这个人口结构啊完全产生了一个转变。因为当你造了更多公寓的时候呢，你就改变了这个区域的人口的结构啊，你这个收就是原本是一些高收入的，你可能就把一些低收入人带进来了，降低了这个区域的门槛。所以如果你所住的这个所谓的好区啊，如果建了很多很多公寓楼，或将会建很多很多公寓楼的时候，你要非常的小心啊，因为这个未来的话呢，就是说这个区域的人口呢会翻一翻，会变一变。那很有的人会问说，那如果我所住这个区已经都是公寓了，那会不会说这个更差呢？其实也可以更差。你像有的开发商的话，他开发很差的楼盘啊，比如说这个楼盘的话就是面积越开发越小，那能买这样的房子的人或能租这样的房子的人等于说是收入更差的人。再有一个的话就是，如果这个区域有很多的开发商在开发楼盘的话，只要有一两个楼爆发出这种质量问题的话啊，就是说粗糙烂质的问题的话，它会影响整个新的人啊对这个区域公寓的看法，也会降低你买的公寓的价值。所以一定要远离那些高密度区域或将来越建公寓越多的区域啊，这也是一个情，在这种情况下就不要贪图所谓好区，说啊我不想去差的区买 house， 你还是尽快去走吧，或者你不去那么差的区，你可以买个 townhouse 嘛，也可以，就是比你现在所谓好的区再降一级，这种情况下你不得不去降级啊。第三点是什么情况呢？第三点呢，就是说如果你未来呢就是说家庭成员越来越多的情况下啊，你比如说你考虑要买个三房啊，三个房间，但是问题是你已经有两个小孩了啊，你加上你和你老婆，就是四个人住三房已经很挤了。等到未来的时候呢，你知道你岳父岳母还要来，然后呢你可能还要再生一个孩子。那这种情况下你再去在一个区买公寓三房呢，就是属于自欺欺人了。而且呢我们这儿跟国内不一样啊，你说三房以上的话就没有什么所谓四房五房啊，有的区域呢会有少数的 penthouse 啊，就是那种顶层的阁楼啊，顶楼。但是那种顶层公寓的话，一是价格不便宜，二的话来讲的话，很多那些顶层公寓它也是三房。所以如果你知道你们家的人口会越来越多的话，那就不要掩耳盗铃说我就一定要就是买个三房然后在这个区域住，你还是说尽快要降级区域啊，去搬走吧。这个就是我讲的三点啊，就总结下来就是说，如果这个区域公寓不怎么涨啊，如果这个区域的话公寓越建越多，如果你们家人口越来越多，这种情况下就不要再在所谓的你心目中的好区去买公寓，去升级，从两房升级到三房，或从一房升级到三房，就去一个差一点的区去买一个面积更大的 house， 我觉得会比较合适一些。那什么情况下我不推荐你去置换买 house， 我推荐你啊继续留在你现在的区去买三房公寓呢？啊，第一点呢，就是说你置换 house 的时候呢，你必须解决两个问题。第一个呢是解决你的这个居住这个空间问题，第二点呢能去解决你孩子上学的问题，就是当地必须要有个好的小学或小的好的中学啊，或者一个差不多的学校，两者呢必须同时解决。如果解决不了呢，那这个置换呢就是没什么意思，你置换了最终你还要再置换一次。我举一个例子，就是我有一个朋友，就是他之前在博尔沃市住公寓，后来呢手头也确实不宽裕，最后呢就置换到了 Ermanson Park 那边。但是置换到 Ermanson Park 呢，这两天他跟我讲呢，说他又要再置换了，他说他要把现在的房子卖掉再换到别的区。那为什么要置换呢？他说我到 Ermanson Park 的话解决了我这个居住空间的问题，但是呢孩子上学的问题没有解决，没有什么好学校，所以他必须再置换一次。所以呢你必须要解决这个上学和空间同时的问题。那有的人会讲，有这么好的事吗？其实是有的啊，悉尼有很多的区它房价不贵，但是小学还是不错的。可以跟大家说，比如说西南有个区叫省 Johns Park， 那个省 Johns Park 的小学是其实是不错的啊，但是就是很少有人在那边买房子，也是100万出头，但是很少有人在那边买房。类似这样的区域呢其实非常非常的多啊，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去找的话，你可以上我的 house 课程，买 house 的课程，你也可以就是找我做付费咨询，这个我都可以跟你们去分享。然后再有一点呢，就除了解决区域和空间以外呢，最好呢再能就是有个 bonus 啊，我认为不是最重要，但是我觉得有也很好，就是他们附近有一个商业中心，而这个商业中心呢就是能比较符合你的需要啊。什么意思呢？就是我还是说回我朋友那个事情啊，就是他住 Ermanson Park 呢，他基本如果是要做就买一些比较复杂的东西啊，就做一些大事的话，就是家里去逛街的话，他们会去住比较近的利物浦，但是他觉得利物浦呢就很不符合他的口味，他觉得利物浦比较烂，然后利物浦呢总是买不到他想要买的东西，同时呢就是利物浦呢中餐馆的味道一般又少，所以他有的时候就会开车很远去帕尔马塔。所以呢就是最好你置换的这个区域呢，最好呢就是这个附近的中心呢是能满足你需要的啊，但这不是最重要的事情。有的人其实就因为这个东西不是一个刚需嘛。第二点就是什么情况下就是你可以就是不必去差一点去置换 house 呢啊，就是说你在这个区域啊生活已经超过啊就是七八年以上，
然后呢，你已经熟悉了这个区域的环境，同时呢，这个区域的房子还是可以涨的，那你还是可以考虑在这个区域呢，就是说去买公寓啊。比如说之前有一个朋友找我做付费咨询，然后他呢就是住在北海滩，住了好像有超过10年的时间了，然后呢就是想要买这个那边的三房。然后我其实听完之后呢，虽然我觉得他有很大的空间需求，但是我没有外加阻止，我觉得你还是可以买。那为什么是我会这么做呢？第一点呢，就是他们在这个区域住的已经很长时间了。第二点呢，北海滩的公寓啊，有他们所看中那个区呢，其实涨幅是不错的，能做到10年翻一倍，所以资产上能保护他们资产。最重要呢，就是北海滩的生活方式非常独特啊，就是说人和人之间非常的 nice， 很有那种就是社区的感觉，而且走路没多久就能到海滩和公园，这种感觉如果你置换到西北是拿不到的。尤其你在这个这样的区住过很久的话，它给你心中的那种冲击感和失落感是非常非常强的。所以如果这个区的公寓能涨，然后你在这个区住的时间又很长，那就不必忍痛割爱了，你知道吧？如果这个区公寓不涨，当然你还是要将就一下的啊。所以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当然呢，最好呢就是说啊，这个区域的话，它的三房公寓能有两个厕所。有些我知道，有些三房公寓的话，它有一个洗澡的和这个厕所呢能分开，这样的户型我觉得会比较好一些啊。然后第三点是什么情况呢？第三点就是你孩子已经在一个学校固定上学了，如果你要置换这个学校呢，你孩子很满意，你们也很满意，然后呢你们如果要置换的话，就突然呢会就是要换一个新的全新的学校啊，就是换个全新的学校，孩子已经上了好几年了，这种情况下呢置换呢就要非常的谨慎啊，就是说因为尽量呢我不鼓励给孩子呢换学校。为什么呢？因为孩子一般来讲的话就是尤其是那些不擅长社交的人，能在这个学校适应下来交一些朋友是非常不容易的。一旦换了学校之后呢，他要重新交一些新的朋友，然后呢有的时候如果在那个环境不适合呢，有的时候会容易被孤立。所以我的建议就是说，就是我们做这一切都是为孩子，如果孩子已经非常适合这边的学校，你不要就是说最好你也可以置换啊，但是你最好置换一个区呢，让你不需要去换学校啊。比如说他上学一直在 Pimble， 那你置换到什么 Kigawa、 Roseville、 Chesu 都可以，但是你要置换到北海滩啊，就是完全没有火车的地方，然后在他去学校非常不方便，这种情况下你又不能去送他的情况下，那这种情况下的话我觉得你要谨慎一些。尤其是有些心灵比较脆弱的孩子，就是很容易就忧郁了嘛，你知道现在这个社会就是大家都很容易忧郁嘛，所以我们华人的话就不要这么做一些。所以这就是我跟大家能分享的，就是说什么情况下三点要就是必须要置换，三点不要置换。那总结一下我刚才说不要置换的理由呢，有三点嘛。一个就是说你在这区域住很久，这个区域公寓又涨，然后还有一点呢就是学校啊，然后第三点呢就是说这个学区和面积同时要满足啊，如果不能少一点的话，这个置换的意义就不是很大，好不好？所以呢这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啊，希望能帮助到大家啊，也能希望帮助大家今年呢能尽快上车，然后置换到一个合适的房子。那这期节目就到这里，那我下期跟大家再见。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下方留言，如果看到呢会做进行一些解答啊，也希望大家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啊，不见不散，拜拜。